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YouTube 的黄金3小时，如果您是我的铁粉，请给我一个 like 和分享。第一次观看我的视频，请您尽量的给我一个 like。真心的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给大家分享清肺排肝毒的食疗好方法。这个食疗方是为老郎中推荐的，排肝毒的效果很好，而且没有任何的副作用，既养生又保健。下面跟着视频了解一下详细的制作方法。做法简单，用的食材也是比较简单的。准备2颗西红柿，放入盆中，用手搓一搓。我们把西红柿洗干净，西红柿的营养特别的丰富，含有膳食纤维、果胶、维生素、钙、锌，特别是皮营养比较丰富，还有特别丰富的果胶的。我们可以多吃一些西红柿，促进肠胃的蠕动，补充维生素，补充钙质的。西红柿的皮不要去除，只需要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我们洗的时候可以加入1勺食盐洗，食盐能够简单的杀菌消毒，这样洗过后的水果蔬菜是比较干净的。多搓一搓，洗一洗。西红柿可以作为一种水果的，蔬菜也是可以的。像平时减肥瘦身不想吃胖的朋友们，可以把西红柿当做水果来吃，脂肪含量低，而糖分也比较低的。我们把西红柿改刀，对半切开，根蒂需要去除的，根蒂很硬，也没有什么营养。切成薄片。西红柿尽量选择里面的瓤是比较多的，这样水分更充裕，口感也很好的。切成小丁。我们准备1把黑木耳，放入碗里面，加入适量的面粉、白糖，加入清水，我们浸泡一会儿。泡的时候用温水泡，温水泡发是比较快的。抓拌均匀之后，放到一旁，我们泡发一会儿。准备1颗白萝卜，刮去外皮。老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的。萝卜是具有很高营养价值的一种蔬菜，平时可以多吃一些的。白萝卜性味甘凉，入脾经肺经，经常吃白萝卜可以生津润肺，健脾养胃，滋补肝肾，对人的好处很多的。白萝卜含有特别丰富的钙、不饱和脂肪酸、铁、锌。白萝卜改刀，切成薄片，薄厚均匀，熟的比较一致。再改刀，切成白萝卜细丝。准备胡萝卜，刮去外皮，外皮可以去除可以不去除的。胡萝卜含有维生素含量比较丰富的，是蔬菜里面维生素含量最多的一种蔬菜，我们要多吃一些胡萝卜，可以补充维生素。改刀切成薄片，再改刀切成细丝就可以啦。准备1小把的青菜，我用的是油菜，也可以用菠菜的。每天吃一些青菜，大约100到200克，可以补充身体的营养物质，补充钙、铁、维生素、膳食纤维等等的，营养特别的好。因为属于绿色的蔬菜嘛，它的钙含量比较充裕，而且膳食纤维更多的，维生素、铁、钾都比较丰富。摘一摘，再把青菜洗干净就可以啦。洗的时候多抓拌，像这个沟壑里面都会有很多的泥土的，我们好好的洗一洗。我们再把油菜改刀，切成小段儿，这样方便食用的。准备1把虾皮，放入碗里面，我们抓拌，把虾皮清洗干净。虾皮的钙含量比较丰富的，含铁量很高，因为属于海产品，营养更丰富，要比其他的食物营养高出很多倍的。
特别是钙含量、锌、铁尤其的高，可以多吃一些虾皮，补充优质的蛋白质，补充钙，补充铁，营养很丰富的。虾皮不光营养，它的口感也很好，非常的鲜。无论是烹饪什么样的美食，加入虾皮真的是既营养，口感也好，鲜鲜的味道，好吃又好喝的。虾皮准备的不需要太多，20克就可以啦。我们把虾皮抓拌干净。10分钟过去了，木耳泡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泡的木耳特别的大。我们泡木耳的时候加入1勺面粉泡，面粉能够很好的吸附作用的，可以把木耳里面的沟壑灰尘全部吸附出来。抓拌洗干净。木耳的膳食纤维含量比较丰富，钙含量也比较充足的。想要补钙的、缺铁的、贫血的朋友们都可以多吃木耳，能够很好的缓解贫血，又补钙又补气血，对身体的好处特别的多的。过热加入油，油热下入葱花爆香，炒香下入西红柿丁，炒出汤汁，炒好下入胡萝卜丝、白萝卜丝，再翻炒均匀。炒好之后，我们加入水，大火煮开。水煮开之后，再把木耳加入锅里面，然后再焖煮5-6分钟，把木耳煮熟。我们准备几颗鸡蛋，打入碗中。鸡蛋的蛋白质含量比较丰富的，平时要多吃鸡蛋，每天吃2颗，可以补充优质的蛋白质，补充钙，营养很丰富的。我们来把鸡蛋打散就可以啦，多打一会儿，打出来鸡蛋比较细腻顺滑，做什么都很好吃，特别的嫩，一点都不老的。煮好之后，再把青菜加进来，还有虾皮。煮好之后，加入1勺盐调味儿，再来一点香醋，少许的生抽，再把蛋液加进来，慢慢的推动，蛋花成型。营养好喝又美味的木耳鸡蛋汤做好了。这样做好的汤既有营养，口感多层，特别的好喝。加入了白萝卜、胡萝卜、木耳、青菜、鸡蛋、虾皮，营养很丰富的，又有蛋又有蔬菜，每周吃上2次，强壮身体，增强钙质，又补锌又补钙，对身体的好处特别的多的，而且容易消化吸收，营养健康又美味的食物，经常喝一喝，特别的好。年朋友们经常喝，增加钙质，强壮骨骼，身体倍儿棒，吃嘛嘛香的。喜欢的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一试吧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